有有有有啊！你看一下，哈哈哈！各位朋友，大家好，大家好，哇，别安慰，来聊来聊来聊，大家好，大家好，好，各位朋友，大家好，哇，这次呢，这个直播是一个非常非常哇，第一个人进来的是这 You Me Chin，哇，淘起来呀，淘起来，Steady 本 BB，哇，太好了，太好了，OK，所以现在呢，哇，已经几秒钟的时间，好，各位朋友。来来来来，我们等啊！哎，今天呢，如果没有等到啊，8000人呢、啊，我8000人才把麦一哥拉出来，因为他的记录是啊6万多人的，然后，那么还有这个钟伟兄弟啊，他也是 on the way 了，好，我再看看他，还没来进来了，啊，就是刚才那个，啊，不是不是，我刚刚发给你最新的那个哈、哦，他搞错了，哈哈，OK。所以等他马上就来了哈，最新的一个他弄的是弄错了那个，哎呦，真的说着就来了哈，那没关系，我现在马上就请谁进来啊？明给供了啊，有没有看到的吗？OK，听一定下，了，因为我要用电脑。OK，我试一下。定了，因为我要。OK，好哇，10000人了哈，那我现在就把那麦一哥请出来，当当当，哟吼！Hello，大家好，吃饱未？真的太厉害了！哎，我不懂是你有？啊，哎，我不懂是不你是？还是我们的 brother 哦？哇，我跟你讲，这是我破纪录啊，3秒是。到5秒啊，已经到10000人了，吓了我一跳哦！对，真的真不的，知道是纳豆啦，纳豆，纳豆了啊！哎，纳豆纳纳豆豆，了，是纳豆纳豆纳豆肉，纳豆肉，纳豆蒙料，纳豆肉，纳豆罗来了，纳豆罗来了。OK，那纳豆行，肉，他已经在线上了哦。不管了，我等一下对，才让他进来，等一下才让他进来哦。哎，他进进来来了，料啦，进来料，哎，大家好，来来给来我梁导你好，红雷大哥你好，来，你好，你好。太棒了，太棒了！你看，哎呀，本来我是要把钟伟放在中间的，你看你霸占人家的位置，你看你更小力，哎哎，唔是我沙拉嘞，唔是我沙拉，你控制，唔是我控制嘞。是不是？来来来，我们来跟呢钟伟打个招呼一下，因为这也是第一次呢，我在网上，其实我在现实生活里面呢，也只是从媒体上看到他了哦。那么你一看到他，你就是很有运动员的那种气派哦，对吧？谢谢领导。你讲点话啦，就这样可以吗？大家好，大家好，我也是第一次就是看到王磊大哥就是在面子书 Facebook Live 卖鱼的时候，然后就跟他陈文宏，当时的时候就看他跟陈文宏聊，就是我的队友吧队友，然后他们一起聊起的时候就一直对话，然后王磊大哥就说，哎，我们其实得空啊，我们再直播聊一下，我讲可以，然后他就说我们跟梁导一起，我说没有问题啊，没有问题，然后我们就在他就在那边开玩笑，然后就是说啊，叫我不要生气。我说啊，没关系，我们大家都知道他喜欢开玩笑。大家在马来西亚的，就是网民都很喜欢看他的直播，就是他很喜欢搞笑，每次喜欢骂人。但是我们很多人民都很喜欢，看他开玩笑，然后也喜欢捉弄他，你知道吗？就问他那个鱼的爸爸什么名字，然后虾有几只脚，他就很生气了。但是这个就网络吧，就网络网民都很喜欢看到他的正面。就是，现在这个世界就是很不一样了哈。那么对你这对，么你这么黑啊，就是滑手机就可以滑到他的脸了啊。不懂是他，不懂是你的运气高还是低啊？真的。其实我认识李宗伟，就是他拿那个冠军啊，打败那个林丹呐、啊，哇，我在家里也是真的，虽然我不是新加坡人，我觉得哇，一个在东南亚的国家能干掉中国的对手，真是很棒很棒。真的很棒，你不要这样子讲，他就这是是我一个一生人的敌人，跟一生人的好朋友吧，就像我的老婆一样，就睡醒，在羽毛球的时候，就睡醒的时候还是要睡觉，还是想到他。你是要哪一个冠军？就是在我的头脑，满头脑就是林丹那个名字，对。对，没有那那是天你我就的，在一次，我 Instagram 我在跟他的队友的陈文宏啊，在对谈对话的时候，连他有。都进来，我又怕假的户口。那文龙说有，真的李宗伟有进来看，有中伟李宗伟进来看，OK，对的。对，brother，我先报告一下啊，我们现在已经是34000的人了啊，34000，哇，
很快哦，有机会，哎有，哎有机会破六万哦，六万哦，六万哦，哈，哎，有机会连锁啊。我跟你讲，我们新加坡啊，最高的直播啊是谁，你知道吗？不是王雷哈、哦，不是王雷、啊，王雷放在哪里？在很远哈、哦，不是第一名，不是你哈、哦，是李显龙哈、哦，李显龙哈、哦，不要忘记了。你这个，你老爷，你这假讲啊，你这欠揍的嘞，你这。你讲我刚才他报告那个什么疫情的时候，大家很紧张嘛。哇，我第一次看到那么多18万人啊，听说更多，我不懂，我知道是18万人，吓了我一跳啊。欸我有机会，我有机会破李显龙的机会，我有机会破。等你哦梁志强出山啊，我做直播应该会20万人看。你还嘴巴啊，我跟你讲啊。OK， 没有关系，我们今天还有另外一个劲敌是谁，你知道吗？因为徐冠杰也是拿18万还是多少万？徐冠杰也蛮高的哈。是吗？啊、是吗对对对，徐冠杰他的演唱会的时候啊。OK， 我们不要讲别人了、啊。我们今天讲，我们一个一个讲嘛。我们先从李宗伟来先讲讲一下。其实李宗伟，我有个朋友啊，跟我讲说什么了？他说啊，如果你这个打球啊胜利的时候，你名字就换了，叫李宗盛啊。啊，李宗盛，很冷啊，这笑很冷啊，很冷对不对？啊，王雷很冷吗？很冷，很冷啊。我没有笑的，我没笑的，因为笑国家拍不球都落就讲你哪不为你。我的讲啊，你基本上你就是没读册的，这种很高的字你是看不懂的啦。哎呀，哎，是不是三流、哦？李宗盛不是笑，李宗盛不是笑乖个李宗盛。是啦，两个字中了吗？好像你买马票一样吗？两四啪啪掉，你看你晓不哈？哎、欸，来来，钟伟，你要不要跟大家分享一下？因为啊，对于今天来讲，是很多新加坡的朋友呢，有关注羽毛球的人，对你是印象很深刻啦。马来西亚的朋友，那么对新加坡有一批人呢、啊，肯定是不太对你不太熟悉，要不要讲一下啊？你这种神迹啊是怎么来的？哦，神迹。其实，在羽毛球啊，我可以解释，就是羽毛球就是要靠天分嘛，因为羽毛球是一个技术性的运动，对吧？哦、但是你有天分、哦，但是你还是要靠努力。哇！真的哦、第一个羽毛球真的是一个运动员，真的是要第一就要靠天分，因为它是技术性嘛。然后你有天分了过后，你还是要苦练，还是要去拼。你什么时候啊？你什么时候啊？发现到哦，你有这个天分？好像王林哦，他骂粗话的天分是他一出事他就会了，你知道吗？这是笑哎、欸，讲不要拉来我这边吗？对。其实那时的时候，我知道我的我不会讲是我自己本身有天分，但是我知道我自己有有天分在运动员的细胞，就是我吸收能力比较强。是、哦。然后那时候我很喜欢运动，在我小的时候，我不管我在小学，我都会打羽毛球啊，什么运动都会去参加。那几岁的时候，你第一次拿球拍几岁？我第一次拿球拍应该是9岁10岁吧，就在那个路旁，就我家的路旁、哦、然后那个铁门就做那个 net、哦、然后就跟我哥哥一路在路旁那个马路在打。哇哎、欸、你这样打就打到世界冠军了啊。对啊，然后就当时的时候就去代表学校，然后我在学校就有就是打篮球啊跑步啊什么运动手球啊、哦、我都有去打。就是很喜欢、哦、就是你对什么。什么运动你都做就对了，不只是说对那时小学的时候、哦、啊，都没有方向嘛。然后去的时候，是是是，爸爸就有一天的时候，他就去晚上，他就跟朋友一起去像租那个 badminton court 打球嘛。然后我就跟他一起去，哦、然后那个球场的有一个教练就说：“哎、哦，阿仔啊，这是你囝，就我爸爸名阿仔嘛，就哎，这个是你孩子吗？”哦、我讲啊是啊，然后讲哎，明天你可以带你孩子来这边训练。啊，那时候我爸爸就。哦做生意嘛，没有时间载我去。那个教练说没关系，你就载你孩子放学了放我这边，我就载你的孩子回去。那个教练，然后我觉得那是从开始的时候我比较专注一个运动，就是羽毛球嘛。因为上次的时候就进了学校的时候，小学的时候就是人家讲波汤赛吧，跑步也波汤赛，拿球波汤赛，拿冰凳波汤赛，哇，就去玩嘛，也不懂。然后做的时候。你读书能不能？你读书厉害吗？读书厉害吗？读书厉害，也是波汤赛，真的波汤赛啊！波汤赛真的波汤赛。那我们三个都是一样啊 ，sorry 啊，因为王雷是我们的波汤赛的冠军啊，没有没有没有，是我是冠军啊，我你们是波汤赛啊，你们是波汤赛，我是龟汤赛。对啊，王雷就是这种爆发力啊，所以你看他就是，对对对，哎呀，没办法，就破唐山啊！你看真的 ，OK 的，就说真的，其实啊，你看啊，老天，有时候我觉得老天呢很公平的，他给每一个人呢、啊、不同的能力的时候，他一定会拿掉你一个能力的哈、啊。
恭喜过今年了、啊，我读书啊也是不厉害的，所以呢，我才会有办法拍出啊小孩不笨这种电影。因为小孩不笨的电影里面呢，很多时候都是我们自己心情的一个写照，你知道吗？我们走过的那条路的那个痛苦啊，其实就在里面。所以我们把它挖出来的时候，我们透过艺术作品把它挖出来的时候啊，哎，没有想到呢，这么多人呢可以同时感受得到，哇，这个其实也就是你发现到啊 ，When you are not alone。You feel good, you know? 你觉得啊？哎呀，是啊，麦讲阿摩咧，麦讲阿摩咧，哪有你咧讲阿摩咧？别多了要听啊！哎，麦讲错位啊！你听啊，你的出外不是有换过了？不是说我跟你讲啊，谁的戏都容易拍，梁志强的戏是最难拍。人当演员，如果你经过梁志强导演，你有演过他的戏，你去到其他的导演，我跟你讲 ，very easy 啊。阿摩叫什么？你知不？阿摩叫什么嘞？听过李国煌大哥说。讲是不是啊？李光有讲啊，李光出卖我了哈、啊！哇，对、啊，没有出卖你啦。他在我听他说了，他说，但是本来他就想拍梁导的戏，就不要看剧本了，他的剧本太长了啦。啊，对，一剧本啊，拢在西界去切卡称了，我跟你讲，不容易做。喂，你什么意思？李忠切卡称啊？哎，李忠伟啊，真怕什么？伊唔是最近在旧年也是准年，就翕出去伊个故事诶咯。对，我的故事。这出戏啊，应该就要破1000万诶。啊！伊找沙拉人，伊无代无志去找李国煌来演，就是死了扑了诶。你就要找我，你找伊包死诶。你去找伊做啥物？我都唔知你去找伊做啥物。对，哎，恭喜你啊！你翻到国煌啊，因为那个时候你还没有红嘛，对不对？但是你现在红的话，可能想法不一样了，对不对？钟伟是不是？对不对？因为那个当时是不是我的导演嘛？那个马玉腾导演吧，马玉腾导演就那个杨艳艳的老公啊？不是，那我们马来西亚的，他就在台湾嘛，然后台湾发展，然后就我们一路来就，因为我跟国煌就认识很久了，因为就是你们有说过的，就是那个欧道马来西亚欧道的老板嘛。Oh, 就是他，然后我们一路来投行来马来西亚，有次去医保的时候，我们就开始认识了。然后那时候应该是2014还是2015年，有人找过他国煌说，哎，国煌啊，中伟有可能要出一套戏啦，然后讲叫你当他爸爸。那时候就一路在一两年，他就跟我说，哎，我等了两年多么，你们没有给我消息呀、啊？然后就说那个导演就跟我说，我说，哎，那时候我还在训练啊，然后一路还是在拼搏我的那个羽毛球啊，那没有时间啊。那有时然后我拍一点那种，你是要时间，因为我们运动员啊，我们不是拍戏的人，你知道吗？运动员跟那个导演的演员全部都是不一样，我觉得，因为不一样啊，全部都不一样。我说真的是，你要是我们看看。看，有时候我们拍广告的时候，就看的时候就特别被气，你知道吗？就是说，这个时候讲到最后的时候，就觉得哇，贪婪的路是无赢啊哈，就是赚了钱是简单的，因为你拿人家的钱呐、啊。那广告看拍8个小时的时候，在后面的时候在乱骂的时候还是不换了，因为我们拿人家钱还是要交功夫给人家。对对对。但是李忠伟可以说是马来西亚之光啊。所以在马来西亚这个国际的名义啊，给你啊，那时候拿到冠军，全世界的目光都在李忠伟，包括什么全世界不简单了、啊，因为那个前边只有一个、欸、我想要问李忠伟啊，你那时候拿到冠军的时候，那个马来西亚的国旗一上来的时候，你的感觉是什么？因为我可以先讲。我可以先讲，虽然呢，我不是马来西亚人，也不是运动员，但是我觉得哦。很多运动员，我看过那些报道哦。当你站在上面的时候，领奖的时候哦，国旗啊，国歌奏起，你会流眼泪的。对，会吗？你会流眼泪，你会流眼泪的，真的。对，会吗？流眼泪，你会流眼泪，对。对，你会流眼泪，你会觉得哈 ，you're so proud for your country， 你真的很为国家争光，你觉得你就是很，你知道吗？他整个可以说真的那种兴奋不得了，哇！我是全世界冠军，我妈的那个是那个是全世界的。很开心、啊、Only one 对，真的，你觉得是肯定很开心啊，你会 proud for your country、嗯、对啊，你的国家，
但是你输了之后，那时刻也是会很伤心，因为整个马来西亚人都抱在你的要胜的那种的期望嘛，然后压力是特别大，对我们来说，对吧？但是没有关系，这个是我们的运动员的那种的压力。OK， 我打岔一下，我们现在已经六万人了哈，六万人。哈，六万人。没有、哦啊，你以为只有你卖一个可以六万是没？我们随时干掉你了，十万。我们今天冲十万，今天冲十万。今天呢、啊，我们只要先干掉王雷啊，他以后就不给号令。每次做节目跟我讲，哎，六万二哈，六万二哈。哎，钟伟，我谢谢你。坦白讲，我这次呢，我真的我干不掉他，但是加你之后，我真的是可以干掉他。你看，没有啦，没有啦，没有啦。因为我们大家都是，我觉得很少能看到我们。马来西亚跟新加坡、哦、一起连线、嗯、我觉得我们大家都是华人，我觉得我们这个是一个很好对我们这个马来西亚跟就是新加坡的交情啊，是很好，因为我从小都看你的戏长大的。哎呀，钱不够用，钱不够用啊，那个歌我们不会唱的。是是是，对对对，哎呀，我问一下、啊，因为我觉得啦，现在如果有六万人啦、七万人、八万人在看，就相等于一个马迪卡你们的那个 KL 的那个马迪卡那个整个第一场降头人，因为我们觉得我们三个人在这边聊天，能把那些人留在家里 stay at home， 我觉得我们真的很厉害，做了一件好事，对。对不对？今天呢，今天说真的，我们希望能够拿去到十万人的话，我们就是叫十万人留住哈、哎呀，真的，所以说真的，王雷，你要明白一件事情，最不起了，终于我又要找机会叫机会教育，你知道吗？哈，所以我跟你讲，你是作为一个公众人物啊。有时候真的你要树立一个好榜样，你看看他钟伟兄他的那个他的那种塑造的那种正能量，你懂不懂啊？你听我打岔的、okay. 我等水都是你环境高逼点拉高逼敲卡要工位在白白一个吃不怕吃了没咬出去用啊哦的哦的你怕是哦哦一个皮缸吐吐一个忽然间我不知道我拍了梁志强的电影就有人注意我了，所以我梁志强有跟我讲过，哎、欸，笑哎、欸，你阿伯出门你咪跟恁爸穿短裤吼，还有经过我者，但是我出事就安尼讲，恁讲话个死白错咯，恁阿母搞有发的受苦，有妈的受苦，你去死啦，你去吃屎啦，这些都是我平常生活的。最近我就在一直在直播讲过，有影无假，有影无假，这边唔假，去跟人修眉啊，或什么唔假，后还是被人家投诉，但是你们要给我时间去改。对不？对对对，梁导，我就可以说一下，因为我每次都是有看，就是王雷大哥的直播啦，对不对、嗯？很多人都是有看，但是我在这边就是、不是跟王雷的王雷大哥澄清啊，哦、但是他的性格就是这样，但是我们马来西亚的哈、很多人就喜欢他这样的性格，讲真的。哦、对对，但是问题是什么呢？现在因为他已经出名了、在网络啊，六万二的人看他卖鱼哈。真是很不简单，知道吗？但是为什么呢？很喜欢，很多人很喜欢捉弄他，你懂吗？因为我有看他的直播，那个鲍鱼啊，我讲王雷大哥，我跟你买鲍鱼啊，但是我的鲍鱼要拿去放生，他就我不买，你知道吗？我跟你买鱼拿去放生，你知道吗？但是很多人就喜欢看他这一面，你懂吗？真的，他就是说，因为王雷大哥也是一段时间的去改变，就是他的。生活，其实他讲话，因为他就说了，他以前都在戈壁点啦、戈壁啦，哈，皮塞哦哦的啦，但是现在突然间他要改变他的，突然间就改变他这六十年了啊！因为本来我还没有上网的时候，还没有上这个直播，我真的梁导，我有去做一点功课了啊，就是看你的戏，以前不用讲，然后就是王雷大哥，就是他有做一个直播，就是他有。那次我去读了，听他说他以前赌博了哈，没有钱呐、欠人家钱，人家破产了哈、然后来跳牢了，来做笑那个啥事了、对不 对？他经过这样多的经验啊，我真的是要跟他多多的学习啊，真的。他那个时候赌博的那个 video 是我帮他拍的，因为那个时候、我跟你讲，为什么我帮他拍？因为我一直，我其实我要帮他，因为其实是很不容易哦，他要回去。然后我要把他推到最光亮的地方，让大家看到他已经改过自新了。然后呢，他没有办法再回去。后来啊，你懂现在啊，多好玩呢！现在他只要去到那个赌场哦，
我的朋友就 SMS 我，你知道，我里面有很多内奸呢、啊，他会跟我讲王雷已经报道了了，然后我说看着他，他也没有，然后我就立刻打给王雷啊，啊，王八蛋，你在那边干什么啊？他就说没有，我看而已。我说你给我滚，不要在那边看，你游轮啊，游轮在游轮，上一次在游轮。对，很多地方哦，他去做秀啊，一行个些赌场啊，一直不会打完了，又看看一下，看看一下。他跟我讲什么无聊的东西啊？他说：“哎，没有，我要上这边要测试哦，我的定力有多少？”我说：“这什么什么道理？拿自己站在那边看人家赌哦，他没有赌啊，哎，买大哎，买小买小，你没有赌，但是你这样啊，不就是在赌吗？你就是拿人家的钱在玩嘞吗？”所以我说：“你赶快给我滚！”对啊，因为其实哦，李宗伟来看我们的直播，我就吓一跳。我就跟陈文彤说，可以拿他的电话吗？那想要邀请上来节目聊一聊，因为我们三个人都不一样的地方，对不对？你是你是运动员，一个是名导演，一个是超阿兵，我真的很难去 connect 嘞，完全你是世界代表，对不对？一个是名导演。为什么会参与跟阿门在一起？我就想了，没有没有，其实我告诉你，网络世界啊，就是改变了人的全部的生活习惯。说真的，这次哦，你看这个疫情哦，它改变了整个世界，让整个世界啊大转弯。而且你也在看到啊，世界已经被撕成两半了，这个是我们最害怕的。撕成两半的话啊，变成你要选边站了，所以下来的生活啊、经济啊，其实都是很大的问题。所以呢，我们要怎么样？我们就是要团结每一个人啊。大家要咬紧牙根，然后我们站在一起，因为啊，如果没有这样做的话哦，真的我们很难走下去，真的很可怕。因为这个世界的改变哦，已经超乎我们的想象了，你知道吗？我们也没有办法想象啊，我们可以这样站在这边讲话，你明白了是吧？哦，这个不重要，我要问李宗伟一个很敏感的问题啊，可以？你要你拿到那个世界冠军啊，奖金多少？这个才是重点。其实我拿到最高的就是在在韩国吧，$90,000+吧，九万多美金啊！哇，啊欸、我们新加坡啊，好像哦是啊，如果、啊、他拿到你拿到冠军，奥林匹克冠军，好像是100万，是不是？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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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
哇，然后借出一借就差不多从50万国家给我们50万马币吧。哇，那也是哇，差不多啊。中啊，李宗伟明，李宗伟一次50万啊。嗯啊，这样明天可以叫明天可以兑换一张支票吗？2万9、哦、没问题，没问题。哎，王雷，你现在是不是要问他说，哎，你在那个你总共得过几次奖，对不对？你要算他拿多少钱的，对不对？对对对，人家讲的是这种东西的，我在那里也扛头选，是不是？对不对？不是，那天我有跟他 WhatsApp， 我觉得李宗伟现在是回馈社会，因为他我们要主办一个新加坡、马来西亚要拍卖，能去支持一下前线的医务人员。我跟你讲，李宗伟先生啊，马豆利亚二话不说，哦，他有一只羽球拍是很限量、限量、限量，但不能限量。他答应说要拿出来捐出来，而且我听说他有捐过一次了，那个标是标24万240千啊，笑哎、欸！哇，真的 steady， 真的真的啊、哦，240千马币，对对对。真的，我觉得李宗伟。在这个马来西亚呢，说真的，你已经是属于一种怎么讲，在上神台的一个人了。不是上神台，不是说退休，你知道，就是说意思就是说你已经啊那个 level 非常高了，而且啊很多人呢、啊、都很喜欢你，而且呢、啊、人家都真的是当你是个英雄，所以我相信 啊， 终于他可以做很多很多的东西呢、啊，来怎么讲，来给年轻人做榜样，这真的是最好的。对对，我要问梁志强一下啊，李宗伟说他拿的奖金最高是50万了，说阿里、我要问你啊，你的电影最好赚是哪一部啊？你的电影最好赚，我不怕，我不敢跟你讲，我怕什么？对不对？坦白讲啊，真正啊最好赚的电影哦是《A Boys to Men》，OK，《A Boys to Men》，我跟你讲，但是呢，坦白讲啊。《A Boys to Men》是一部啊很出人意外的一部电影，因为呢，其实呢，这个怎么讲，就是说，我们叫做制服的诱惑，你知道吗？制服的诱惑，就是说，很多人对制服的一种电影哦，题材的电影哦，大家就有一种很奇怪的一种吸引力啊，这个是有根据调查的，从以前到现在哦，
常常都有，因为你要弄一部制服的电影哦，不容易啦，因为它的花费啊、制作啊，还有很多各方面，而且呢，就是啊，很阳刚，很阳刚哦。说真的，就会吸引到、啊、很多人，尤其是女生嘛。你看女生啊，对于阳刚的电影啊，她们其实是非常喜欢的。那么你看，她又可以拉这个男朋友进去看，又可以叫家里爸爸妈妈全部全家人去看，所以这个是以新加坡的一个情形来讲啦。所以《Boys to Men》呢，他为什么他能够做这样好的票房？对我自己来讲啊，也是一个很大的意外。因为呢，我之前呢拍了一部电影叫《钱不够用》，第一集的时候，他的票房呢是差不多630万呢。后来的很多年哦，就是这十年来哦，我都有接近，但是都没有办法突破。比如说我的那个《小孩不笨》最高也去了400多万，然后呢，那个《钱不够用二》呢很接近。他500多万还没有办法突破600万，所以呢我们一直都很努力的在做，但有些东西呢就是 beyond your control， 就一直来到了这个 A Boys to Men 的时候呢，真的是给我们大家都吓到。而且呢他是第一集哦，第一集已经破了记录之后啊，在2个月还3个月内哦，他又破了第二个记录，所以就是连贯连续的，是对我来讲呢是一个太厉害。其实马来西亚的观众哦，那些喜欢看电影啊、哦、他们都喜欢啊，过年啊很奇怪，他们过年如果是过年要去看电影啊，新加坡也是这样，看谁的电影？梁志强的电影，他绝对不会去说看李国煌的电影，看王雷的电影辉哥的电影，很奇怪，到现在还是那么这么讲。OK 啦，其实 OK 啦，我真的是感谢呢朋友们的爱戴了哈。怎么讲，就是虽然已经，你看我在这个圈子里面呢，说真的，我从15岁到现在啊，我现在呢是60岁 ,15 岁到。哇，探错。对，你没有讲说我的意志力，你讲的是探错啊。探错。很辛苦啊，一步一步这样爬起来，对不对？你也是一样啊。啊，你现在你也是从我对。我这个坦白讲，我这个卖鱼哥是这一两个礼拜给我很多商业的，有很多人好要卖什么啦，要叫我代言啦，现在甚至也有很多人在邀约年尾，因为现在有疫情嘛，有很多什么公司宴会啊，他们都来跟我接触，所以非常谢谢。Okay, 啊，所以老朋友，我有去马来西亚做秀的、啊，我有啊，我有唱歌台的、啊，我有唱歌台的、啊。哎，因为我要讲一句，就是说啊，王林啊，他虽然你看他啊，有时候呢喜欢讲点粗口啦，但是我说他已经答应我，他现在已经在改了。为什么呢？因为我每次哦，他可能没有收到 complaint， 是我收到 complaint， 收到我手软了，你知道吗？但是呢、啊，他很好，他说他会调整。我说你现在是很多年轻人的偶像，你不要小孩子一开口，你看他也是有孙嘛，等下怕他的孙一开口就讲。那个数字就出来，我就 OK， 不用紧，我要澄清，这次讲最后一次，我每次不是很喜欢 KNN 哦 ，KNN 不是甘妮娜咯，甘妮娜我现在改了，我改了啊，以后你骂到我骂到啊 ，KV 奶奶 ，KV 奶奶啊，就是 KNN 一样啊 ，KV 奶奶啦，你还是真的 KV 奶奶。至少好听一点，可是你对了，是你的语气，真的是你的语气啊。CB 也换了，CB 换西龟巴鲁固了。哇，是真的！你看中伟都谋难台了，你看了吗？我跟你讲，其实马来西亚人就喜欢他的这样的动作，讲真的。Okay. 你看啊，他没有骂人的时候啊，他的人数差不多23000，他骂人的时候差不多7到5万，人家都服气。我想各位，我求求你不要再鼓励他，你不要再鼓励他。我跟你讲，因为每次他卖鱼的时候啊，他卖鱼，然后你们昨晚的歌台啊，你跟李国华唱的《钱钱不够用》的时候，就起到35万人，35000人。但是我觉得，因为这个疫情，大家都在家没事情做，你知道吗？对。歌台的，我们马来西亚，除非是我妈妈最喜欢唱，听大哥唱歌，就 Hokkien 刮，那天突然间。他就在网络卖鱼的时候，突然间我送给李宗伟的妈妈两首歌，人家就哇哇哇 text 我，哎，王雷在唱歌给你妈妈，我讲我在看你，我讲我知道了，然后我妈妈就收到很多 message， 妈妈也在看，妈妈讲我在看王雷，就我的家人，我就他在卖鱼一边唱歌给我妈妈，你知道吗？哦 ，OK， 很好，对，你没有意思吗？就是他的这个自己作为他自己啊，我觉得马来西亚人很喜欢看他就是这样，但是问题他现在他已经出名了，他不知道你懂吗？以前我小的时候也是叫他坏蛋的啦，讲真的每个人都有小的时候，但是他
的样子，马来西亚很喜欢他，真的。我每次出去了，讲，哎，我听说你要跟那个王磊星期二直播，我讲啊，是啊，真的是要跟他直播啊。他说他很搞笑，我们喜欢，每天他上直播的时候，我们也就上去看他直播了。他说，但是他的现在他王磊大哥知道了，因为他太出名了，在网络啊，对不对？在新加坡拍戏啊，就是他会慢慢的去。刚才也是跟他联系，他说我慢慢的去改了，突然间你叫他改到文字，没有可能的、啊，对不对？对不对？慢慢给我时间，给林北时间，给林北时间。OK， 没有关系。我跟你讲，现在很多朋友，你看，就是他就是受到这些朋友的鼓励。你看，那些朋友说：“哎呀，没有骂粗话呢，就不好玩了。”哎呦，你看，所以呢，他每次就跟我讲，可是哦，现在是网民要求我嘞。我说网民要求你，可是你也是有个 limit 啦。他说我 OK， 把梁宝，梁宝，你看到他直播吗？你有看他直播吗？哪里没有？我每次要监督他了。每次你看我在上面留言，不要再骂粗话，不要再骂粗话，有没有？那个网民每次都要逼他骂粗话，他才爽哎、欸。就是啊。不懂是不是网民喜欢被人家骂哦？那他骂粗话，其实卖了。OK， 他卖了，他骂的话，大家都开心，在那边讨论了。我说真的啊，还以前他有一个人啊，骂粗话呢，也是大家不会生气的，你知道吗？那个叫做阿南也是哈，阿南啊，中药男，阿南、就是已经过去了，已经去那边了啦。但是就是阿南有一次跟我讲说，哎、欸，快点下去陪他一下，他还蛮闷的在那边哈。应该是他叫你、啊。哎、欸，现在几个人在看？现在、啊、刚刚已经去到71了、啊，现在又掉回来了。我70万了，这样破了66000了，26000了。早就干掉你了，早就干掉你。我是不好意思跟你讲，怕你家心情不好嘞哈。对的，谢谢钟伟，真的谢谢钟伟。没有，真的是很难得，我们就是马来西亚跟新加坡就是不一样的方式。啊梁导是导演，这王磊大哥现在也是一个导啊，不是一个演员，但现在他变成卖鱼哥，他的名字换了卖鱼哥，大家这个我们马来西亚的网红，你知道吗？啊，他是哦，真的，他一个人就是的人，真的是不简单嘞。对他，对于他来讲哦，很多人对他不了解。来，王磊，我今天给你一个机会啊，你讲哦，你是怎么样啊变成一个歌星的？你跟你讲，快。好不好哦，本来我是送货，我是送地装啦，送啊、送内衣内裤啦，是送黑边啦、送衣服啦，巴萨跑巴萨的啦，跑忽然间有一个唱歌比赛就这样就进入歌台唱了七八年的歌台，梁志强就第一部电影就我去拍电影，拍突然发财，整部电影差不多要2个小时，林北一句台词都没有。就是做 KLF， 这 KLF 做 KLF 连第二步就是钱不够用，哎，就有一点台词了， okay. 那个、对不对？加马斯利的、okay. 什么什么很有钱的、第三步就是那个夏道笑、鬼也笑，对，夏道笑、鬼也笑，就把我的知名度推上来了。哎，那时候的演力就高了。那台词很多了，那部戏台词很多了哈、哦，那部你忘记了？哦，那个是主角了。你没有跟人家你看剧本的时候，怎么样发现到你自己的？让我、我跟你讲啊，王林大哥，你这样讲是不是？我听了回去啊，你这样就是从你送货到现在，对不对？变着现在就是在导演里面，你应该是有算在新加坡哈、哦、排1到5名里面了、哦、就是拍戏现在。但是你这样讲法了、我觉得了哈，谁要去新加坡发展的，是不是要经过梁导呢？哦，拍他的电影一定红的，一定红的。要去新加坡发展，梁导呢？你找梁志强，总之你拍他的电影啊，我跟你讲，我拍的时候台词一点点都爆红，那个突然发财呀、一点点，只要你歌词被他。跟那而已啊，马来西亚真的是跑不完。说真的啦，不敢说一定爆红啦，但是就是说，有时候我们看一些演员啊，因为我在写那个剧本的时候，我们就已经脑海里面大概懂那个演员是怎么样的，就是要怎么样的一个型的一个人。然后呢，就看到这样的人的时候啊，这个应该可以配合到。有些时候就是因为那个剧本跟那个人啊很搭得很好哦，所以他就可能可以大就是能够把这个角色呢诠释的非常好。所以呢，诠释的非常好的话呢，他就很容易就爆红，就是这样子。对，因为梁导有一次叫我，你如果红了的时候，最重，因为那时候刚好笑到笑鬼也笑，梁导是跟我说，你最重要，你是歌台哦，你红了千万不要骄傲，这一句话十年前我是记在心里。
所以你能帮人就帮家、okay. 去帮帮助人帮助人。OK 啦，今天呢我们呢也讲了蛮多的了，那么好、啊、人数没有最重要，等一下等一下最重要 啊, 啊, 啊现在如果有几万人在看，记得去 follow 我的 Instagram、嗯、Leiwang L-E-I-W-A-N-G OK L-E-I-W-A-N-G 我也是有啊，我的这个Instagram 啊 Jack Neo CK 一样的，还有钟伟不用了，钟伟你的已经120万了，哇真的是太羡慕每一个人了、哦、太厉害了、哦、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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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 好了、啊、那我想啊、现在大家已经开始呢在走去别地方聊了，所以我想啊我们也不要讲得太久啊，让我们这个、okay. 这个直播呢算是一个很完美的一个很圆满的、哦、在这里啊我也是那钟伟呢你再创高峰啊，不断不断为马来西亚争光啊、哦、我在这里先祝福你啊、哦、希望你能够陪他多一些呢新秀啊，让你们的新秀继续为马来西亚争光啊、哦、好不好 ?Yeah, 好。最重要大家 stay at home, 在家里不要出去啊，不要出去。OK, 我们大家一样。哦、OK 啊，拜拜。拜拜拜拜。好谢谢啊，拜拜。OK, 好。老者拜拜拜拜好各位朋友谢谢呢你跟我们一起度过了这个短短的35分钟的时间，哎呀谈一下就到了35分钟、啊、谢谢大家，那么今天这个购力呢模仿秀呢也因为有你呢所以让我们的直播呢非常的成功，我们去到71000 Oh my god 我已经终于破掉了这个王雷啊，不是我啦，但是其实是钟伟的力量了、啊、白妞我真的是谢谢你、啊、如果你们真的要常常来我的这个Facebook, 因为我这个 Facebook 啊常常会给大家呢找来很多不同的艺人呢跟大家谈。那么当然我有很多笑话。那还有呢就是我也期待呢有一天梁婆婆可以来。要不要，如果要梁婆婆来的话你们给我加一加一，梁婆婆还是梁西妹，梁西妹加二，梁婆婆加一好不好，来我给你们了十秒钟的时间好不好啊 ,before 我们走之前 ,thank you very much, 真的真的。现在的疫情呢在新加坡的情况说真的我们虽然呢客工的感染呢还是蛮多人，但是呢跟之前比较起来齁、哦、已经是很好了，因为现在是剩下大概今天呢大概600多个人这个患病就确诊。那么在社区感染的人呢就人数呢已经相应的在减少了齁、哦。所以我希望呢大家能够继续齁、哦、配合整个政府的政策，让我们呢能够尽快的阻断疫情啊，让我们大家生活恢复正常好不好。记得呢来到我的 Jack Neo CK, OK, 我的这个网站我的 FB, 我常常有这边有很多的表演购力模仿秀或者是购力这个访谈秀都好。OK, 我们再见啦，拜拜。